秦代的时候，它有很多那个扭曲的一些线条，到了汉代的时候，它把这些线条全部拉直，所以在汉代呢就出现了新的一种书体，叫做隶书。所以汉代呢就是隶书是承接着篆书来，可是汉代的中期，也就是说西汉末年到东汉初期，这个中间呢，慢慢又因为隶书牵引出所谓的章草，章草。那章草是什么东西呢？就是把那个把隶书的这种波折保留住。好，你们可以到街上去买，它有一些所谓的章草，什么那个叫做急救章的，就是章草的那个代表。好，急救章，你们如果有到外面天龙图书公司去买的话，急救章就是章草的代表。你现在看你也不会喜欢，可是呢，它就是保留了隶书的这种翘尾巴。可是呢，字体写的比较急，没有像没有像他写的这样一笔一画这样他没有，他就是可能是这样。他这个心就是就是这样写。那没关系，等一下我们再来评论这一本。基本上我是觉得我跟他一样都现代人，我不太喜欢评论现代人的。但是呢，我用它来讲古帖也是可以的所以呢，到了汉代的时候呢，就是隶书是当时那个时代的最算是主流了，就好比说唐代的诗叫做近体诗是主流的意思是一样的，宋代的文学主流是词的意思是一样的，在汉代的时候它的主流就是隶，所以呢我们现在看到的汉代的好东西都是属于隶书。那隶书呢，他们没有叫特定谁来写，他们就是请当时呢很会刻字的工匠就把它刻出来。我们后人把它踏出来以后，就有出现所谓的礼器碑、语音碑、曹全碑、什么横方碑，一大堆碑。那这些碑当中呢，有的碑呢是没有翘尾巴的，有的碑呢像我们写那个石门颂它大概就是这样，它连这个翘尾巴都没有，可能都没有，就是一笔一画，甚至于连你这个东西这个地方有一点这样，对不对？它连这个都没有，连这个什么路的这个地方它都没有，它可能就只有这样，可能只有轻轻的这样。所以呢，就是说，因为每个碑它所产生的那个味道不一样就会有人喜欢这一种，有人喜欢那一种。但是无论如何这些碑因为都是在石头上拓印下来，所以不会在石头上拓印下来，它会产生一个你知道它因为石头受风化的结果，石头会有一些颗粒的剥落，所以产生你现在看到的旁边都有这种一点点缺角，好像那个鳄鱼的牙齿还是像锯齿状这样，可是绝对不是他们故意要写成这样，千万不要误会，不是这样的。那我们要有办法用我们的这个毛笔我们这个毛笔呢可以写出非常干净的楷书比如说我想的我现在写的这个体呢是魏碑体，那你如果是写欧阳询的话，那就更严格了欧阳询他的笔画呢就非常的严格就比如说是这样。它类似这样子的笔法就不一样可是呢，我们可以写出这么干净的笔法，你到了隶书的时候，你也要能够写出像这一种你们看我的手臂没有在抖，那这些东西是如何产生的？那就看你如何用你的脑子、跟你的眼睛、跟你的审美观点，透过这个笔跟你的指头，然后来呈现出来具有金石感的这种东西。这个叫隶书，金石的味道，的东西，好，那我们就进入到我们的这个碑。那这个礼器碑呢，在当时呢，算是比较纤细一点，可是非常的有力，算是比较秀静派的其中的一个大碑。那你现在叫得出名字来的，都是汉代的大名碑，比如说我刚刚讲的什么这个礼器碑啦、语音碑啦、曹全碑啦、横方碑啦，很多碑，只要叫得出名字来都是大碑。
好，就说你看你自己喜欢哪一种杯。那我自己在汉杯里面，我最喜欢一个杯叫做石门颂。好，这个石门颂它都没有什么翘尾巴，好，然后它是秀净的古朴2种加在一起的这种味道的代表。好，非常不容易的一个杯，哈啊，你要写出那样的字也是要花很多时间来练，所以并不是呢所有的隶书啊、汉碑啊，通通是要翘尾巴，甚至于有的翘到哈，你们在街上可能有看到这一种的，好，这种尖尖的这种，好，运笔非常急速、非常的急躁的这种笔法。哦，古人讲这个要长风什么的，像这种都已经出风了，哦，出风都不是好，不是很有味道的。所以你越能够写出让人家很看了以后非常心安静下来的那一种笔画，我认为那种笔画会比较占优势一点。哈，好，那以我们在讲这个隶书哈，隶书有3种经典的笔法，可是呢，你要严格说起来啊，它是来自于一个经典笔法哈。哪一个经典笔法？王先生，你们到底来听啊？好，像这个字就是经典笔法。好，这个经典笔法，你看到它的笔尖在这里，先从这边下来以后，往左边下来以后，然后才往右边走。这就是古人说的哈，要欲右先左，欲右先左。你想要往右边，哈，你先往左边走一下。好，比如说我们写硬笔字是这样嘛，大就是这样嘛，简单呐。但是这个字呢，我一样用毛笔拿，这个不叫书法，这叫写字。好，那书法该怎么写呢？我们要往右边的时候，我先往左边。好，所以是这样。好，一样的道理，我有回笔。你们发现我是欲右先左，欲左先右，对不对？这就是回笔。我现在做的动作是回笔，回笔的动作是为了达到什么效果？为了长风。哦，那这一笔是楷书。那在隶书的话呢，是。哦，你们看到我刚才是这样嘛，对不对？啊，隶书把这个方向，啊，我是这样，对不对？隶书方向倒过来变这样，好，所以是这样写。好，停一停，好，过去。好，我在出这个地方的时候，我有从空中再回来。如果我没有从空中回来的时候，我这里会翘尖尖，好，可是我们就是要让它味道很含蓄，所以我们不做这种出风的动作，不做这种出风的动作。所以你要那个习惯去做长风的动作。其实甚至于在我们的行书里面啊，这种动作也是存在，只是看起来不太一样，好，但是一样为了达到长风，好，我们看一下。好，你看我这刚才啊，我不是直接这样尖尖的这样走，对不对？你看我在这边做了一个动作，这个呢就是让你有一个小停顿的动作，就是在做长风。如果不是的话，很多同学啊，我刚出来在附近教的时候，就发现有一些同学他们是这样。他都没有一个这样的动作，马上就这样就压过来了，所以永远都起笔很粗。为什么？他用中指，笔用侧锋，所以不可能把笔写到像我们这么细，不可能。好，这个是额外跟大家做说明的，它的基础笔法是这样，所以你在这里看。